民数记11章第1节到10节。属约瑟的囝马拉西的合作，有马拉西的元孙马杰的长孙以列的孙仔，以弗的囝谢罗菲塔的查某囝，名叫玛拉、挪亚、哈列、米迦、必撒，因进前来。踮伫会幕门口，伫摩西甲祭司以利亚撒并总领袖的全会众面前讲：我的老爸死伫旷野，伊无甲可列党自己攻击耶和华，是自家业对最终死的。伊也无囝，为甚么？因为我老爸无囝，就将伊的名对族中来除掉呢？求恁伫我老爸的兄弟中分互阮产业。就安尼，摩西将伊的案带到耶和华面前。耶和华甲摩西讲：西罗回合的查某囝讲了有理，你着爱伫伊的老爸兄弟中将地分落伊因做产业，爱将因的老爸的产业归落因。你也爱甲以色列人讲，人若死也无有囝，就要将伊的产业归落伊的查某囝；伊若无有查某囝，就要将伊的产业归落伊的兄弟；伊若无有兄弟，就要将伊的产业归落伊老爸的兄弟；伊老爸若是无兄弟，就要将伊的产业互伊族中上爱亲近的家属，伊便要得到这一业。这要做以色列人的问题甲典章，是照耶和华吩咐摩西的。就拜请师来讲个电话，应讲一句。让谢谢平安。平安。咱所有人心来祈祷。请阮的主办官的上帝，阮搁一遍来到你的面前，向你祈祷。愿主你心帮助阮，同对上帝为义。搁一遍，甲主你三个亲近，然后搁一遍，愿主你亲自对阮讲话。我所学习的，会当承受阮日常生活的帮助。多谢你，从你的时间中分享我们当时祈祷告诉你。阿门。我登去台湾，读册的时阵一方面是学语言，一方面嘛是学搁一边去学台湾的传统甲风俗，找经啊。我登去台湾时，我才发现到讲，原来台湾人分遗产的时阵查某无分，你考囡仔的时阵摕一个红包意思，差不多那样。这样代志我感觉足奇怪啊！我是对我来讲足吓人，因为真明显这 something wrong 因为伊嘛想要考囡仔对，表示讲伊有分啊，总是咱的传统内面讲伊无分，大部分人我唔知影大家哪情况，可能像我无共款，大部分人伊就意思摕一个红包，就结束了，囡仔讲考。可能是因为我在美国这边大汉，我这真奇怪，应该公平，大家拢有。嘛有可能是因为阮兜一直拢是咧基督信仰的厝，所以一向拢是平平啦，大家拢共款。查甫的查某的拢有分。我无论安怎，我落去研究圣经啊，甲犹太人的传统我发现到，犹太人应该做事，分财产时嘛，查某的我那无。当然，因嘛有因的逻辑啦，因的 logic，是讲你
你一方面你嘛会当想讲，我就嫁鸡随鸡，嫁狗随狗啊，去甲迄边你就分迄边的，你迄边已经有一个家庭啊，毋过吼，咱若无嫁的嘛，毋过咱河西北风，我读这段圣经，我想到这个物件，我想到。但是话你读这段圣经，你想圣经是要甲伊讲啥？我以前嘛想讲，你看，人家嘛讲查甫的面顶啊，你就是爱拄。但是都无偌久，我就感觉你这咧又搁敢怪怪。因为这段圣经伊若是要甲我讲这样代志我可能就爱断章取义啊。我敢若咱读到第7章，第8章以后就爱解释讲伊无对因为说咯，你要甲一些人讲，人若死无后生，就要甲伊的财产分互查某囝；若有后生，共款无分啊。伊若无查某囝，就要甲伊的财产分互伊的兄弟，就是阿姐、阿伯，伊分迄个过世人的财产。你阿哥呢无？伊的。伊若无兄弟，就爱甲伊的财产分互伊的老爸的兄弟啦。我顶下说，查某的可能无分。伊的老爸若无兄弟，就爱甲伊分互伊家族内面上介近的迄个啦。看上上我就是伊的。所以这嘛真奇怪我即摆毋是要讲圣经讲查甫甲查某的会使无公平，查某较重要，查某较无重要，毋是这个意思。咱人是根据上帝的形象甲形式创造，查甫甲查某是共款平平公平。总是男女平等，毋是这段圣经要表达的物件。安尼了解？毋是这段圣经要表达的重点，所以我来掠这个重点是变做足典型的是我甲我家己的意思读入去这段圣经来。咱像要学习讲要怎来读，互圣经对咱讲话有迄个气来出来。咱去头前看起一开始足典型的伊讲上约瑟的子孙内面伊讲约瑟的囝玛拿西的达族内面，玛拿西的元孙马吉的甲仔孙，基列的孙，西弗的囝，西罗菲哈的查某囝，五代甲仔元孙、甲仔孙囝，那个五代一个意思。我顶下咱就讲过伊咧介绍一个人，一个故事开始的拢是，你看讲，伊是杀人的杀人，杀人的杀人，不能代。即个人伊足有历史足有历史。你看我都陪甲恁的太祖迄辈人的名。我若做苗落去，我做苗我嘛毋知，我若知影做太祖苗，佫是我知。伊的名拢写来了这是一个有背景的啦。总是当这是伊个人有一个意思伊个人有一个要互咱看。即我想讲，西罗菲哈的查某囝，坐落去互咱看伊的名一个、两个、三个、四个、五个共款5个即5个查某囝来到会幕的门口就是因聚会所在聚会来到这个会幕的门口，就是咱即摆敬拜上帝所礼拜堂的门口。伫摩西甲祭司以利亚撒的面头前，甲所有遮个带头的领袖，我带落讲，甲所有的会众的面前咱有个人徛咧台顶，甲
几个人讲话就已经比出来了。哦，你徛咧所有人面前，咧摩西、以利亚撒、祭司哦，开始讲话。讲阮的老爸死伫旷野，伊毋是甲苦辣结党组织来攻击耶和华哦，造反的遐个人，伊是死伫家己的罪中的，总是无后生啊。是安怎？阮的老爸无后生，就甲伊的名对伊的家族中间就除掉了。所以，咱说你个财产对阮即个老爸的兄弟啦吼，阮遮阿姐甲阿伯中间吼，为财产，阮老爸伊分财产分落嘛。哦，你感觉真趣味哦，哦，搁看一遍吼，五代吼，一代落，拢搭波哟，哦，你拢搭波的。这边无个查某囡仔，这边还佫有摩西哦，足出名的吼，足重要啦。祭司以利亚撒，还佫来所有的领袖哦，伊即个啊，所有领袖这长老啊，真重要啦。还佫来所有的会众哦，大家拢来礼拜啊，做咩拢做侪啊？这边哦，数会就以外，这边这长老查甫的，这边查某的，这边会领导酷酷，这边小小的。你发现就讲，这边足重，这边足轻，哦，这边人足多，这边人足少，这阵人。是有法度家己做决定，毋若有法度家己做决定，佫会当替别人做决定的啦。即五个囡仔无法度对家己的未来做决定，弱势这边中势啦。即个情形下面哦，即五个囡仔起来讲，阮老爸过身啊，其实伊真正重点是讲。我要伫阮老爸财产，对无？你看看，伫阮老爸财产，那将来毋捌有即种代志，哦，嘛无即种传统。但即个囡仔足好打，讲阮要伫阮老爸的财产，总是嘛真够讲话，伊毋是一开始就安尼讲，你是上后的一句话，吼，上后的一句话，但是句话上重要。因为迄才是重点。你看安怎讲话哦，阮老爸吼死伫旷野，伊毋是啥物大贼古哦，伊毋是啥物歹人哦。你苦拉是迄个当初因咧旷野时阵，有人起来反对摩西吼，讲你有啥物资格做抓头的吼？起来做官就对啦。结果即个死甲足歹看哦，这个。这个过去都是蛮长代志。anyway， 伊咧讲就是讲，伊无甲你结党啦，哦，意思讲，阮老爸毋是啥物大歹人，哦，啊，煞落迄句话是足谦卑的讲法哦，伊是死伫家己的罪中，咱倒一人是死伫家己的罪中，对无？哦，大家拢是罪人啊，哦，所以大家拢是死伫家己的罪中，这是谦卑的讲法。所以意思讲，阮老爸毋是啥物大贼古，毋是啥大歹人，但是伊嘛毋是啥物圣人啦，吼，伊就是一个普通人，总是伊过身啊，吼。那问题来，伊无后生，哦，伊无后生，是安怎？阮的老爸无后生，就将伊名对伊的家族族谱来甲丢掉。啊，以色列人吼，感觉后代有家后吼，有后代足重要。因为迄个人吼是，家己的延伸啊 ，extension， 哦，你即个人要会当 perpetuate 哦，会当继续落去，就是爱有后代，所以你看伊哦，无后代是感觉足无安全哦，足见效，something wrong 哦，上帝你定在啥物？都为怪怪吼，上帝无做好你囡仔吼，即种物件。
这个 extension 是足重要的。啊，毋通安尼因的名哦，你会记咱看讲，是个人的名，伊无姓啦，但是拢是讲，李玉平 ，son of Kenneth 哦，伊个李贵莲的后生安尼啦，哦，李贵莲的后生，这就是我的姓，哦，所以每一个人拢是的名，拢是用后壁拢是讲 son of 哦，啥人的囡仔安尼，所以伊的名会算讲伊是延续咯。因为阮老爸过身啊，无后生，像咱伊名都丢掉啊。哦，啊，毋过吼，你敢会记因的第一个人，伊若无后生就无家后吼，无后代，因的处理方法是啥？啊，就是讲，迄个。你记有一个有人来调古董来找耶稣嘛？无啊，有一个人伊哦，无生囝啊，伊就过身去啊吼。啊，所以你会记讲啊，讲啊，伊有7个兄弟啊，我第二个小弟带阿嫂吼，结果啊无生啊就搁跳去吼，啊第三个搁甲带，啊结果7个拢死了了，哦。啊，刷落去讲，伊名讲，啊，尼去到天堂吼，去到天堂，伊是送来我啊，哦，安尼啊，啊，迄是讲啥？迄是因的地，哦，就是讲，即个人若过身，伊无囡仔，伊的至亲啊，不拢是拢是伊的兄弟啊，小弟，上较亲的迄个上寡迄个，啊，带即个阿嫂，带即个阿嫂了，因生的头一个囡仔哦，无算伊的，算伊阿兄的啦，哦，算伊阿兄。啊，安尼了后吼，伊若要继续甲伊做伙嘛会使，伊若无爱甲伊做伊的 obligation 结束，安尼嘛会使，哦，我是就只替伊留一个就对啊，哦，这是因的咧，咱即马嘛无去讲这咧对啊毋对吼，因为咱听落感觉足奇怪啊，哦，咱的咧就是安尼啊，哦，咱的咧是讲。无我囡仔互你分啊吼，互你做互你引起安尼，互你即个囡仔就无算我的算你啊。Anyway， 无论安怎，因的咧就是安尼啊。哦，那要解决即个问题，要互伊继续命留落去，就是安尼就当解决。啊，所以请问吼，这安尼甲伊摕到财产无摕？财产相关的，无关系啊，无关系啊。伊无摕到财产，名要留落去，嘛是会当的啊，对无？伊摕到财产，名嘛无一定留落去啊，是毋是安尼 ？It make no sense. It make no sense. 但是代志趣味哦，讲煞了。你看摩西伊安怎反应？你看无咱来问上帝，咱做伙来祈祷看卖，来祈祷。摆咧伫上帝面前，上帝就甲回答：西罗会下的查某囝讲话有理，你就爱甲因老爸的兄弟中间，甲伊迄份财产分互伊。哦，上帝讲有理。毋通安尼啊！刷落上帝讲，你都爱做一个例，哦，人若死了无后生，就爱甲伊分互查某囝，然后无查某囝就分互伊的兄弟，分互迄个过身的人的兄弟。啊，伊若无兄弟，就分互伊的老爸的兄弟。哦，然后咱一直落。咱上摆大问题是讲，现在上帝讲伊讲的有理，明明就无理啊！哦，明明就无理啊！安尼就是讲啥？我哦，咱看圣经哦，咱我要问迄个 second question，follow up question， 我继续问落，继续报落去迄个地。明明无理，但是上帝讲有理，哦，
咱都爱讲问讲，若安尼吼，是安怎上帝伫即个时阵对即个人，伊要讲即安尼有理？哦，why？我有几项代志吼，咱来去想一下。我定来讲吼，看圣经吼，伊本来就是写给咱看，写给犹太人看，所以咱就爱 read it like a Jew 吼，袂输一个犹太人在看圣经，所以咱有小可有一寡伊的背景吼，读过一定互咱一寡背景，讲伊要留要爱有囝吼，无囝就过身啊，这要怎处理？可能嘛是吼，真重要吼。咱知影吼，咱可能有当时有去想着，职业妇女吼，迄是最不在乎的代志啊。哦，职业妇女是最不在乎的代志。食吼，有一大斤吼，讲大煲的，哦，这个囡仔，这是弱势，绝对弱势。你看到啥？因吼活袂好势。你知影吼？伫古约时代，搁较严重，新约时代嘛是吼。你看因的一个负心人吼，伊的身份甲伊的价值是压伫伊身躯边迄个人的成就。因伊的 identity 嘛是安尼哦。伫咧犹太人的传统内面哦，你若看到一个负心人哦，一个女性，伊若足细汉哦，伊若足细汉。你问你讲这人是啥人吼？你问讲伊是啥人的查某囝？伊若年纪小可较大一个，伊是啥人的看手？年纪搁较大，伊是啥人的老母？哦，伊本身无身份啊！again 哦，搁一遍，我毋是咧讲安尼是对吼，这就是因的传统。伊的身份是夹伫伊身躯边啊，迄个大波的成就。因为伊身躯边若无大波人吼，伊会活袂落去啊。哦，就无职业妇女啊。啊，所以这有产生足侪 nuance。你讲话吼，犹太人讲话真注意，伊若问讲，这个人是啥人的看手？迄个人若回答讲，哦，伊是啥人的查某囝？哦，你知伊听到啥？这个人还袂 available， 伊毋是死话。伊先问讲，这个人是啥人的看手？assume 吼，所以讲伊是死话。但若回答讲，伊是啥人的查某囝？伊听到就知哦，这个话话。安尼了解？哦，真趣味，伊有真侪即种物件哦。OK， 而且因出来讨这个财产哦，伊甲讲，伊讲因活袂落去啦，因活袂落去，但是伊无讲，对无？伊无讲。其实任何一个人吼，任何一个犹太人，佫较免讲是摩西、以利亚撒，一看就知影是安怎因要理财产。哦，一看就知影伊是安怎要理财产。但是我同事讲啦，毋知影呢，都无即种例啊吼。啊，无咱来问上帝，咱祈祷看。上帝吼，一个就看到重点。上帝嘛无家己才甲回答，上帝讲，因讲的有理，财产分互伊。即回你看到讲吼，因敢若叫上帝甲选一个。你实在有够假。这你就当出力哦，啊，不会出力，因为打太极拳上对我下来，啊，你就当出力的代志啊，
你有财产分落去，这上帝看代志是咻，一个就看到重点。哦，代志解决。所以讲，你着照安尼办，后摆遇到代志，就是照安尼办。我感觉真趣味哦。但是因为咱看代志吼，咱是要看到重点。这个囡仔吼，无人通挖苦，挖袂落去，真可能因嘛无老母。哦，most likely无老母，因为因老母若都伫吼，无需要因出面，轮不到他们了，轮不到他们处理啊，因无需要出来处理这样代志，因挖袂落去，佫无即个传统，无法度摕到资源。摩西嘛唔敢处理，因为食诶拢打煲诶，哦，伊若处理到到地，哦，去打上来骹呢，人因已经准备要分因即个兄弟诶财产啊，哦，你要甲动保歹势啊，无分，你好小心啊，无即落例啊，无即落例，你会叫你若守律法，会叫迄个律法绑掉诶啦，我都处理代志。咱若看圣经话，真正看到迄个兄弟会流目屎。伊无处理，嘛毋知安怎处理。无咱来祈祷看卖咧。兄弟姊妹啊，咱常常拄到这种代志，敢毋是？无想要处理嘛，无咱看伫祈祷中间，来祈祷看卖咧。上帝讲，你免假，因讲的有理，分互伊。一个就看到重点。但是当这时啊吼，兄弟姊妹，你看到福音，你看会到福音。你看吼，这项代志吼，对伊了我，伊就分财产互因啦吼。但这项代志对头到尾吼，拢不因无人知影。上帝无讲，你实在有够假哦。上帝讲，因讲的有理，你知影分落去。你了解意思？这就是福音嘛。上帝无甲伊的面具拆掉啦，你知？上帝甲讲，因讲的有理，你就这样处理。无人知影，但是我想，毋是无人知影，我相信现在大波大家拢知影。哦，大家懂？哦，他的微博在那里，又逃过一劫。上帝若真正要处理，讲恁这人吼，你法律，哦，换人做看卖，你做啥物恁钱？无咧处理代志，我打太极拳，我杀对我才来，我处理才会使。敢有需要我呢？当这时啊，上帝嘛无甲这个囡仔讲 ，You don't have to do that。伊嘛真巧哦，因知影讲吼，都爱讲名留袂落去吼，才引起这个人的注意，这个人才有可能处理啊。伊若一出来就讲，我要伫财产，无这个咧。无种代志，做好走。但是伊嘛足够讲话，但是上帝嘛无讲，恁头摆会使毋免，安尼嘛伤过灵巧如蛇啊，吼，好像敢若无需要安尼，上帝嘛无计计较，拢点点，敢若讲因讲的有理，你照安尼处理。兄弟姊妹，这个是你甲我所认捌、甲敬拜的上帝。总是圣经一直要互咱看，一直要教。圣经是要通过外在的代志，互人看内面的心思意念。上帝是看人的心思意念，毋是咱外口做啥物。
内面若超好食吼，外口自然会去规矩，代志无死。但是我感觉上界注意就是上帝本身，伊一遍搁一遍，互咱机会的关系。那是因为 How many times have you gotten away with it？ 逃过一劫有几遍？我定定看圣经哦，看甲记得不了哦，因为知影讲上帝咧对我讲，看你的心思意念，我主帮助咱，互咱骹步会当拿紧，真正是要结果子，嘛无受到迄个律法的束缚吼，去互迄绑掉，绑掉了就变骗色，绑掉了就变迷信。但是咱爱是注意为正上帝旨意，我主帮助咱，做好咱的教会，做好咱的一切，那做伙同心来做。台湾主办，阮的上帝，阮搁一遍做家己摆咧伫你面前，多谢你每一遍对圣经，通过圣经来对阮讲话，来超阮的心思意念。我做你帮助阮，互阮的骹步会当赶紧来对君对主。也看见主你的问题实在是到了阮面，你遐尔疼惜阮，阮实在是足惜阮家己的灵魂。但是想回到阮上帝你有缘保守阮的民主，阮发现到讲主，你是要互阮机会，家己来生活倒转来。多谢你，多谢你，愿主你继续你做阮。